烂音响是吧？我直接给你砸开，看你里面到底是什么。让我再看你一遍，从南到北，像是被五环路蒙住的双眼。这蓝牙音响好用吗？走，空个哪户？兄弟，你要的货。取白了视频同款蓝牙音响，它这原视频看这音响效果也太好了吧，就是不知道是不是真的。打开看一下。好，来看一下里面2条数据线，一个合格证，还有一个说明书。来看看这蓝牙音响，颜值看着挺高的啊，非常的精致，非常的漂亮，大小也是刚好合适，整体做工质感也还可以哦，看起来挺漂亮的。打开看一下，然后长按这里，哎，好，打开了，来看一下，看看这个里面还有氛围灯，还在不停的变换颜色，看着还挺好看的。来，咱们试下，看它音质到底怎么样。蓝牙已经连接好了，现在咱们来放首歌，看一下它音质到底怎么样。先来放一首轻音乐，他们说一切声音开大一点。最好的安排，就让爱教我学会忍耐。感觉它这个音质还可以啊。我愿意承受所有绝望与苦难，如果一切是最好的安排。音质确实可以哦，非常的清晰，指尖下冰，一点杂音都没有。孤独的赞美，微弱出现随风摇摆，无处可归的徘徊。笔尖下的音质确实可以哦，大家应该能听到，非常的清晰哦。像是一枚坠落尘埃，渺小到我已不存在。现在听轻音乐，感觉它这个音质确实是可以，没有问题。咱们再来放首重音乐 DJ， 来看一下它效果怎么样。好，来首 DJ， 效果感觉也可以啊，低音非常的不错，非常的有节奏感。低音感也非常的强哦，音质确实可以，非常的带劲，听着。它这个音质确实还可以哦，不管是放轻音乐还是重低音，效果都非常的不错。轻音乐音质非常的清晰清凉，重低音非常的有节奏感，低音也是非常的不错。就这音响给大家测完了，价格也不贵，音质还这么好，可以推荐。